今天来挑战一下人均10块钱5道菜的饭盒。拆一个饭盒大概长这样。第一道菜，电饭锅叉烧，叉烧酱或者蜜味烤酱都可以。这次我把比例调整给大家了，看屏幕哦。电饭锅煮的话呢是没有挂糖这一步的，所以一定要加一点蜂蜜。刚开始蒸饭的话，可以先用半杯米兑半杯水。如果用的是20多块钱的 Jasmine 米的话，水量可以稍微再多一点点。第二道菜，用miso酱来蒸一个豆干，喜欢吃汤汁的，里面可以适当的再加一点水。第三道菜，蒜蓉蒸双瓜，我用的是佛手瓜和南瓜，加一小片肉，这样吃起来会更鲜甜。再来做一个蒜蓉酱，这个酱做法很简单，但是味道一点都不会输的。能吃辣的话，可以再加一点剁椒，方便一点。今天我们就把所有的食材都上锅一起蒸，水滚起以后用大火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叉烧就用电饭锅煮饭模式，28到30分钟刚刚好。第四道菜就来烫一个油菜吧。我觉得电饭锅叉烧是所有煮叉烧里面最简单的一种方法，而且这样煮出来也蛮好吃的。当然它不会有像烤箱煮出来一样的焦香味。对了，如果大家要用五花肉的话，记得要把皮去掉之后再